大权恐怕都要一把抓。蔡总统正式提名四位新任大法官，未来将会出现15位大法官，都是由蔡总统提名任命的世界奇观。而蓝卷炮轰新任的四名大法官，情侣色彩意识形态相当浓厚，就是蔡总统的亲信，就怕司法彻底沦陷。四位新任大法官一字排开，他们全是被蔡英文圈选出来。因为马英九时代提的最后四名大法官将卸任，未来将创下15位大法官都是由蔡总统提名的世界奇观。法官都由蔡总统提名，会不会担心司法功能制衡丧失？这是不会啦。只是摊开蔡总统圈选的四人名单，最高法院法官蔡彩珍、监察院秘书长朱富美、台大法律系教授陈忠武，以及主张废死律师尤伯祥，青绿色彩都超浓厚。朱富美丈夫就是检察总长邢泰昭，过去更是狂起诉马英九的打马悍将，未来夫妻党将掌握台湾审检大权。邢泰昭他一直锁定咬住马总不放，马前总统为这个事情几乎每一天要去跑法院，你就是在找他麻烦。追杀他的人单极跳做大官，连老婆都可以一起当上这个最高的位置大法官。律师尤伯祥过去不但曾当过太阳花学运辩护律师，昔日占领政院案还在法院外骂法官，更担任促转会兼任委员，跟顾立雄关系要好。陈忠武则是在党产会喊要加速转型正义。蓝军炮轰蔡总统将独揽大权，司法恐彻底沦陷。未来15位大法官全是由蔡总统任命，影响是什么？大法官更需要独立审判。你现在提名的人跟蔡英文政府有密切关系，以前当你的法律打手担任大法官，这样合适吗？最明显的例就莱猪的时候，地方政府其实可以加严格的，他就是失陷的。他说这个中央政府的职权，这到底是政治的审判吗？人民已经不抱任何的希望。本该是正义最后一道防线的司法，如今防线在哪？难道全凭蔡总统的一张嘴？百姓恐怕很难信服。记者张佑慈、王志恒台北采访报道。